小春花这笨手笨脚的，能做好月饼吗？哥哥，你不帮忙就算了，还在这说风凉话。那你说，我应该怎么帮你呢？我要把这堆面粉呢做成面团。好厉害啊！完了完了！尊主，看，看什么？里面有东西在动，仔细点看，离近点。什么呀？啊，再低点，没看到呀。是偶然出现的时间，是春夏秋冬的十月，某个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季心田的缠绵，是国足不相欠的残缺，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般可怜。尝遍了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辩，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建，留一半沧海桑田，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